618年3月，萧果军得知关中已被李渊占领，隋炀帝准备迁都丹阳，返回关中老家的希望彻底破灭。于是，司马德堪和宇文智及等人便推举宇文化及为首领，在江都发生兵变，隋炀帝杨广被杀。之后，宇文化及率领10余万大军返回长安。那么，他能顺利地到达长安吗？李渊又是如何称帝的呢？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宇文化及率军西归及大唐王朝建立。隋炀帝被杀之后，宇文化及任命陈棱为江都太守，留守江都，然后抢夺了江都附近的大量船只，准备从水路返回长安。皇后和六宫也随军出发，并给他们单独设置营帐，宇文化及也住在里面。仪仗和侍卫的人数比照皇帝的规模。由于沈光比较骁勇，宇文化及便让他统领隋炀帝组建的另一支精锐及士营。大军行进到江都东北的显福宫时，麦铁杖的儿子麦孟才便对沈光说：“我们都是蒙受先帝恩宠的忠臣，现在却要低三下四的为仇人做事，还有何脸面面对世人？所以我一定要杀了宇文化及，就算是死也没有遗憾了。”沈光流着泪说道：“这正是我指望将军的呀。”于是他们便联络了数千名部众，准备在起床之时突袭宇文化及。结果消息泄露，宇文化及慌忙逃往御营的外面，并派人通知司马德堪。司马德堪得知消息后，连忙率军前来镇压，将叛军团团围住。沈光和麦孟才等人奋勇拼杀，全部战死，无一人投降。接着，宇文化及率领大军继续西行，所有的待遇都比照隋炀帝，而傀儡皇帝杨浩则被他看押起来，百官不得朝见。他每天都像皇帝一样面南而坐，有人前来请奏，他就默不作声。等所有人请奏完毕后，他就将奏表交给唐凤仪和张凯等人处理。大军到达彭城时，由于水路不通，只能改走陆路，于是他便将抢来的船只全部丢弃，派兵抢夺彭城百姓的牛和车，共计2000余辆，用来装载宫女和珍宝，而武器和铠甲等物则让士兵背着行走。由于路途遥远，负重过高，士兵们的不满情绪便逐渐开始蔓延。司马德堪便对赵行书说：“当今乱世，必须依靠民主，而你却给我推荐了宇文化及这样的蠢货，真是害我不浅啊！现在该如何是好？”赵行书却说：“决定权在我们手里，将他废掉又有何难？”话虽如此，可问题是他们的手里没有兵权。当初兵变的时候，司马德堪是萧果军的统领，而且兵变也是由他指挥的。但是由于他威望不高，才被迫推举了具有显赫家族声望的宇文述之子宇文化及为首领。兵变之后，宇文化及忌惮司马德堪的兵权，于是将他任命为礼部尚书，名义上是升职，实际上却是为了剥夺他的兵权。司马德堪无奈，只能将所有赏赐都用来贿赂宇文化及的弟弟宇文智及。在宇文智及的劝说下，宇文化及才让司马德堪率领1万萧国军负责殿后。因此他们可以调动的兵力非常有限。为了增加胜算，他们没有立即采取行动，而是派人联络孟海公，准备联合他一起起事，突袭宇文化及，改立司马德堪为大丞相。结果消息泄露，宇文化及连忙派遣弟弟宇文士及假装去后边打猎，来到了后军。司马德堪等人并不知道消息已经泄露，还出营迎接宇文士及，结果却被逮捕。宇文化及见到司马德堪后，质问他说：“我和阁下冒着天大的风险起事，正想和你共享荣华富贵，你为何又要谋反呢？”司马德堪回答说：“之所以除掉昏君，就是因为他荒淫暴虐，没想到你却比昏君有过之而无不及啊！”说完，他就被宇文化及下令给吊死了。接着，宇文化及继续率军出发。当他率军进入瓦岗军的地盘后，李密立即派兵防守关隘，导致宇文化及无法西归，只能向东郡靠拢。东郡的通守王轨举城投降，宇文化及便有了落脚之处。这时，隋炀帝的死讯传到了东都，东都的留守官员认为越往杨栋与皇室的血缘最近，于是共同拥立杨栋为帝，改年号为皇太，杨栋便被称为皇太主。再来看李渊，李密与王世充对战，江都发生兵变的时候，李渊却在关中肆无忌惮的扩张，无人问津。
只有屈突通和姚君素还固守河东郡，与刘文静在潼关以西对峙。1个多月后，屈突通派遣桑显和夜袭刘文静的军营，刘文静全力苦战，终于将桑显和打败。桑显和独自逃走，部众则被刘文静全部俘虏。这让屈突通的处境愈发的窘迫，有人劝他投降，他便哭着说道：“我侍奉过隋朝的2任皇帝，朝廷对我恩宠有加，怎能在朝廷困难之时背叛呢？”李渊派遣家童前去招降，结果却被屈突通给斩杀了。当他听说大兴城已被李渊攻破，自己的家人全被李渊俘虏后，留下桑显和镇守潼关，他自己则率军东去，准备前往东都洛阳。结果他的大军刚走，桑显和就献出潼关，投降了刘文静。刘文静派遣窦从等人率领轻骑，与桑显和一起追击屈突通，走到筹桑的时候，终于将其追上。窦从派遣屈突通的儿子屈突寿劝他投降，结果屈突通怒骂道：“过去我和你是父子，而现在我和你是仇敌。”说完便命令身边的人向屈突寿射箭。这时桑显和对屈突通的部众说道：“现在京城已经陷落，你们可都是关中人士，打算往哪里去呢？”屈突通的部众听后纷纷放下武器投降。至此，屈突通知道自己已经无法逃脱了，于是下马后向东南方向再三跪拜，嚎哭着说道：“我已经尽力了，天地神知都是知道的。”士兵将他抓住后押送回长安，李渊任命他为兵部尚书兼秦公元帅府长史。刘文静等人则继续率军向东进攻，攻占了弘农郡，于是西安以西的大片土地都归李渊所有。接着，李渊派遣屈突通前往河东，负责招降姚君素。姚君素看到屈突通后，叹息不止，悲不自胜。屈突通流着泪对姚君素说：“我军已经失败，唐王的义旗所指之处无不响应，事情已然如此，你还是早些归降为好啊。”姚君素反驳他说：“你身为朝廷重臣，代王将社稷托付给你，你怎能背弃朝廷而投降呢？就连你所骑的战马都是代王赏赐的，你还有什么脸面再骑着它呢？”屈突通无言以对，只能惭愧地退走。接着，李渊给各郡县发布诏命，东起商洛，南至巴蜀的郡县长官以及盗贼首领，争相派遣子弟面见唐王，请求归顺。于是，秦岭以南的大片土地尽归李渊。2月初4，李渊派遣郑元赎率军从商洛出发，前去攻打南阳；马元圭则率军攻打荆州和襄州。派遣詹俊和李仲衮进攻巴蜀，从金川到巴中属地，檄文所到之处，投降归附李渊的有30余州。李渊的大舅哥李世民的舅舅窦抗，本来是遵奉杨佑的旨意前往灵武郡巡视长城的，结果他到达灵武后，却听说李渊已经攻入了大兴城，于是立即率领灵武和延川等郡归顺李渊。当然，也有人不肯归附李渊，此人便是薛举。617年12月，薛举派遣儿子薛仁杲前往扶风郡劫掠，但遭到了千员贼寇唐弼的抵御，使其无法前行。薛举得知后，连忙派遣使者前来招降，唐弼答应投降。结果，薛仁杲趁其不备，立即偷袭。唐弼率领数百名骑兵逃往扶风郡请求投降，却被扶风太守窦金给斩杀了。而他的10几万部众都被薛仁杲收编，使其势力大增，部众达到了30余万。于是他便筹划攻取关中，率兵包围了扶风郡。李渊得知后，连忙派遣李世民率军迎击，同时派遣姜模和窦轨出使大散关，安抚陇右地方的百姓。17日，李世民率军到达扶风，立即对薛仁杲发起攻击，薛仁杲战败而逃，李世民一直追到陇底，才率军返回。薛举得知后大为惊慌，连忙问他的臣属说：“自古以来有天子投降的吗？”楚亮回答说：“赵佗归附汉朝，刘禅侍奉进士，萧从到现在都地位显赫，这种转祸为福的事自古就有。”郝苑则立即反驳说：“楚亮的话非常荒谬，刘邦多次逃亡，刘备屡次失去妻室，才最终完成帝业，你怎能因为一战失利就要做亡国的打算呢？”薛举听后连忙说：“我不过是试探你们罢了。”19日，平凉留守张荣、河池太守萧瑜以及扶风和汉阳相继归降李渊。至此，李渊经过不到1年的时间，就发展成为所有割据政权里地盘最大的一支义军了。
得知隋炀帝的死讯后，李渊放声痛哭。他说：“我北面称臣，侍奉君王，结果君主失道，不能挽救，岂敢忘记此等悲伤啊！”618年6月18，隋恭帝杨佑下诏禅位，李渊在太极殿即皇帝位，国号为唐，定都长安，改元武德。李建成被立为皇太子，李世民被封为秦王，李元吉为齐王。接着，他废除隋朝的大业律令，命令裴寂和刘文静等人编纂和审定律令，颁布新的律法。至于隋恭帝杨佑，李渊说，历代以来，前朝的皇室宗亲没有不被杀戮的，但是朝代之所以兴亡，岂能只靠人力所为？于是他将杨佑尊奉为西国公，蔡王杨志基等皇室宗亲则交给官署量才适用。至此，大唐王朝正式建立。接下来，我们便开始新的合集——大唐王朝。